我开始对弈，我第一盘对弈是李宝强棋友，然后这是一个包干制的，就是每方是15分钟包干，没有这个加秒的时间，所以说15分钟用完了就结束了，他直接出局啊，那我泡八进四封上他吧。所以说，这个对于我来说还是蛮大考验。我记得我下这种包干的棋，应该是在，我想想啊，应该是在，啊，他走兵七进一，要不要走个炮二平三呀？是在这个小时候下棋的时候下的。小时候这个业余比赛才走这个包杆的，所以说这个好久没有下过这种包杆的棋，这只能不能跟大家更多的这个探讨这个对局了。哦，他可以这样子，哎，他下得很灵活，哎。我只能这个快速的走棋了，但是我第一次出现这种状况啊，就是这个包杆的这个设定有问题了，啊不，就是这个弹幕看不到，真的是在屏幕上看不到。谢谢大家的订阅与礼物啊，这个我炮八进四，炮八进，马二进四登他，他登我。考虑一下，哎呀，好像感觉第一感是马二进四。对，他的时间，对手的时间，大家能看到，我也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好的，大家能看到双方的用时了。现在我的这个时间比对手还多一点啊，跟大家聊着边聊边下，还不错啊，时间上没有亏损太多。登掉我，是不是走 G8 进四更积极一点呀？还是别走 G8 进二了，G8 进四看着更积极一点。反正这也是包杆棋啊，这个后面时间的比重会越来越大。开局阶段呢，也不能想太多，就是只能凭棋感，先把这个车长起来再说。哎呀，这个时间呐，也是个关键点。出车，我登掉他，他马三退五登掉我。哦，他还有个马五退四登双，哎，这个挺厉害的。那我只能出车捉他了。出车捉是什么棋？看一下啊，现在得看一下，这个可能还是 G8 进二更稳一点。从当前的效果来看，
先把车亮出来吧，也看不出奇来了。这个时间不能再亏太多了，到时候剩个6、7分钟，我就只能靠时间来下了，不能靠这个棋来这个，不能来掌握棋的节奏了。虽然说能尽量下能有质量一点，但是因为这个今天这个对局呢，还是说想要加快节奏，然后呢，所以说质量上呢跟这个用时上呢是双方的要相对平衡一些，不像我跟大家下那种有交流这种的棋友之间下那种棋，甚至说这个比评测的时间更紧张。对，我这个车，因为我马四进二登他的炮的话，他有个马三进五登我中兵，以后他多了一个马五推四的变化，马五进七，马五推四两个变化。哦，他现在也登我，这是什么意思？那我吃掉他呢？我这不是白登吗？这看不懂哎，马四进五不是白登吗？那吃掉他也很好啊，他吃了我打一将再登掉他。哇，这个棋友的这步棋让我一下子有点发懵啊！他浪费了我的时间，我不知道走哪步了。我觉得哪步棋我都很占优势。我一下子被他这个走法给走懵了，我还是蹬掉他算了。我吃掉他，他吃掉我，打一将蹬掉他，他有个马五推四。我打一将，他环中炮。我要跟他下残局吗？算了，我马四进五吧。我这步棋让我给有点发飘逸，被他这个一步棋给走糊涂了。我感觉这位棋友在这个选择好像不太对呀，给了我很大的机会。但是我不能再更多的想棋了，再想棋的话，我的时间就不够了。刚才车四进二捉炮吃炮，他给我吃掉，我打一将他不是，我马四进二登他车，他个马五推四登我炮，我只能炮八平五一将，他炮六平五，那样我只能跟他对车，对车的话，我多一个象，多个象多个兵机会也很大，但是好像现在这样子下的话更容易控盘，应该说两种选择吧。从我个人的选择来讲，我还可能更愿意马四进五一些。对，这个棋没有读秒和加秒，这个是每方15分钟的包干，时间用完就结束了，也是一个新的体验呀，想起了我小时候比赛的场景。小时候比赛的情景也是这种下这种包杆的棋，非常的有意思啊！他补了手象，那我马四，我兵三平二也挺厉害吧？他也得炮八平九。马四进二蹬他一下吧。他炮退一，我再一跳。马五进三蹬他一下，其实这棋马五进四也很好，但是我还想着马五进三蹬他一下算了。他退一步，我就先补手士，我也不着急。这样子他没有偷袭的手段，下一步马三进二还是很厉害的。但是我好像应该直接马三进二也挺厉害的，这个选择太多了，有一点儿，反而有点不知所措了。这位棋友走的招法反而让我有点不知道该如何去进取了。
今天的这个比赛呢，也是一个这个交流赛啊，也是为了这个向大家跟大家说一下，就在10月的5号到6号，有一个广东跟湖北队这个业余豪强之间的一个对抗赛，所以说呢，我们也是为那个活动呢热热场，所以下了这么一次这个比。这么一个擂台赛的这么一个活动，今天的是我下棋，然后明天呢是王天一王特来给大家带来精彩的这个对局。感谢棋友们的这个订阅，谢谢大家的礼物。哦，我糊涂了，我还可以直接车二进三把它炮白吃掉，这个都没有，都下的有点，下的有点糊涂啊！直接车二进三把它炮白吃掉就行，他也不敢打掉我呀，我这个马二进三一将就绝杀了，所以说我就走了一个随手棋啊，直接就是兵三进一冲下去了，因为兵三进一冲下去，我想那这个不就把他炮也捉死了吗？想的有点简单啊，虽然说道理是差不多，但是相对来讲，这个不是特别的严谨。这位棋友呢，他在布局阶段，我觉得他。下的还是蛮积极的，就是马连续跳上来，但是他肯定是忽略了我这个有一个什么先棋后取的机会吧，尤其是他这个马三退五，等我中兵这个棋，走的有一点这个随意了，那我的马肯定是要往上跳的呀，本来我的这个拐角马呢是出不去的，但是他这么走反而给了我一个机会。所以说呢，它也是一个小小的失误啊。他又跳上来，这样子我就看清楚这个棋了，我可以把他炮吃掉，他也不敢打我，他只能蹬掉我这样子有一个控盘的棋。他蹬掉我，还可以车二平三捉他，因为这个是死子不及吃的。这个八路炮呢，它是相对是防守的位置，所以说这个死子不及吃也不用特别着急。感谢大家这个在节假日期间还是关注我们这个直播，谢谢棋友们。哎，这样子什么意思？我把你车吃掉，你也不敢打我呀？吃掉你打掉我，还是马二进三杀棋啊？你炮打我车还是马二进三？这主要是个卧槽马的一个杀棋，它不是这个，不是说我这个八路炮有多严厉。这个棋友他这个看来是对这个局面很陌生，但陌生的局面没有发挥出他的实力来。好的，对，这个是算漏了，对。也是今天也是感谢这个弈客奇缘组织的这么一个。活动啊，大家也可以在这个弈客奇缘，棋社号是6个2来这个关注，也是我们也可以持续以后关注他们5号6号，广东与湖北的一场这个豪强对决。好，第二位棋友也坐上了，大家稍等一下，我设置一下。
好的，那么，这个怎么是加10秒的一个不时呢？我不清楚这位棋友他设置的是加10秒的棋。大家稍等一下，我问一下这个主办方，他是不是要把时间给改了呢？大家也稍等一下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问一下他们这个，其实我对这个时间，我还是蛮希望这个时间能更多一点的，更多一点的话，这个稍微有点质量。然后时间稍微的少一点呢，棋友他们下的棋来呢，可能他也没发挥出自己的中局实力。然后呢，我这儿呢也是。可能没法关注大家的这个评论了。我现在在看手机的这个弹幕，正好也跟大家聊聊天儿。这个过节了，有棋友们去哪儿比赛了，去哪儿玩了，怎么样？大家都怎么样？都很这个开心，都很顺利吧？看得到弹幕，谢谢大家的礼物，感谢大家的礼物与订阅。我好可怜呀，我这电脑看不到，突然看不到弹幕了。哦，魏大哥6号去密云比赛呀，那要抓紧训练呀，飞刀要出手啦。我前几天呢，就是去了这个山西的这个，我先退一下场，我不知道他这个到底是确定是这个时间吗？我去这个吕梁了，去那个参加了宝宝杯活动，今年宝宝杯特别热闹，我还特别的幸运啊，去了荀川老师的直播间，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精彩对局。对呀，我明天给大家讲讲我在宝宝杯与这个王特的那盘，对局，给大家介绍一下。大家节日快乐！还是没有回复我，我看一下有没有回复我。要不然我就这么下吧，我也不管了。不理他们了，怎么回事啊？异客奇缘，大家稍等一下，我再进入一下。还是，那我就按照这个。反正就开始了。这样呢是这个什么用时来了？大家这个弹幕我看一眼，大家在说什么？对，
哦，对方该我了是吧？对方走了一步，我没反应过来。我说对方怎么时间在那儿定格了？等于现在我们是每方15分钟，每步棋加10秒。哎呀，他们这个群的弹幕太多了，看不过来了。长车，哎，这个棋我想想啊，走什么变化呢？车一平七调过来吧。我这刚被王特给整的那么惨兮兮，大家还来这个什么？还说让我去赢他，居心何在？对，谢谢棋友的礼物跟订阅。这是第二位棋友，他那个直播间他给我打的这个字，就是说叫邵约强这位棋友名字，但是我不知道这个是否这个名字是这么叫的，我就是挺抱歉的啊，我不知道他这个名字是什么情况，有那个如果弄错的话，大家也请理解啊。他是那个给我发的文字，跳马，那把他这个马给打回去呢？王特这个下得太厉害了，明天给大家讲讲我是如何输给他的，我的心路历程。宝宝杯昨天那个不是昨天，就是前两天我们去，然后晚上还有一场那个四位这个全国冠军顶尖高手的这么一个快棋交流赛。然后我特别幸运，我是在那个，邢川老师的直播间里跟大家这个一块儿这个观看一块儿直播。然后呢，同时呢，我还在哎，他怎么平车啊？那我不是车七平六给他拉住了吗？这样子我不是很开心吗？然后我还是邢川老师还在边上给我指点呢。徐老师在那儿，我还是挺不好意思，然后，但是我，什么招法我都问问徐老师，我感觉我现在棋艺大涨，真的。啊，他准备弃了个兵啊，那我这个棋应该是黑方挺满意的一个局面了，黑方就正常跳个正马就好了吧，也不需要走一些什么。哦，倒也可以车长起来，算了，跳个正马吧。我觉得我应该这个在宝宝杯，我下棋这个次序下错了。我应该是在这个邢川老师在他直播间里先讲一下棋，让他讲一讲，然后呢，我再去跟王特下，这个感受可能就不一样了。可能那盘棋我会下得更好一些。啊，补了一个象。我车九进一，正常就长一个车吧，先长一个双横车。这个第二盘对局也跟大家说一下啊，这个是每方15分钟，每步棋加10秒，这个就不是包杆的一个对决了。这样双方呢可能会这个棋呢下的会更精彩一些。
哦，他浸泡这步棋挺好的，我该怎么办？我过兵的话，他马正好跳进来了。我要不要马三进二跳一个呀？马三进二跳一个，他可能会炮二平三打我一下。我补个象，他可能就给我打掉了，那不行。我兵七进过兵，他跳马，我再马三进四跳一个，不好，我考虑一下，这步棋我可能要考虑一下了。对，我应该先跟徐老师讨教一下我那个残局功力，残局让我的残局功力长一长，然后我再跟王特下。这个次序是有一个错误，要不要我车长起来算了？车长起来，他平炮压我马，我要不要马三退五，到时候回来一个？车六进三长起来算。他平炮的话，我还是补手象吧，还是老老实实补个象。他会不会再炮二平三打我一下？我这个马还挺别扭的，难道我马三退二回来吗？他在捉我，在平炮。考虑一下，这个棋到了一个很关键的时候，我要回马，他平车捉我，我还是马三退五回来算了。感觉上我这个不想让他炮二平，他炮二平三打我马是个先手啊，我要飞象。棋友们，大家节日快乐！对，他还是回来了。他回来的话，我这个炮还得进一步吧？还是炮退一步？退一步看着好像更稳健一点。他平车捉我炮是个先手，哎呀，我这棋好像下的不太对。这个棋下的不太对，还要不要跟他把车对掉一个算，省得我这个棋有一定的危险性。嗯，还是对掉一个车吧，要不然看着太危险了。现在这个业余棋手攻杀力都太强了。再退一步。把我的这个阵型走得扎实一些。平炮，那我要不要跳个马呢？跳个马，他正好把兵打过来。哎，他这个棋走得挺好的哎，我怎么觉得他布局下得很糟糕，但是他这个中局阶段下得很好。跳马，他打我兵。我再打他一下，他捉我再出车，跳上来算了，要不然我这个马太，两个马太笨了，我总归是得把我这个子儿走活。对，我这个。我这个窝心马走的还是有点点问题，它长起来比较稳健。我要不要打它一下再跳上来呀？考虑一下这个棋啊，还是先直接跳个马，直接跳个马变化多一点。
下一步在帕尔平六打他一下。对，我这个骑的骑行，这个不好。不会啊，我们这个骑友之间交流，我们这次今天晚上的交流呢，就是热热场，下的比较的好。这个业余棋手他们有时候就是这样子，就是中部局看着下的很随意一些，但是中局的实力还是蛮强的。他跳马，我还是打他一下吧，把他这个车打走。我感觉刚才他这个车4进3有点稳健，他还是应该赶紧炮七平一打我边兵，这样就是一个各有顾忌的局面了。我觉得他这个下的有点过于稳健了，给了我一些这个反先的一点机会的感觉。我这个，哎，这是什么棋？哎呀，这是一步我没有想到的变化，哎，还可以这个直接马2进4蹬掉。我觉得这个很随意的走法，哎，这怎么这样子啊？这样子如果把他车打掉，他马4进3蹬掉，哎，这个下的不错哎，这个变化。我要车9平3捉他的炮的话，他马3退2把我炮蹬掉，或者兵5进给我拱掉，等于说一车换三，那他肯定要赢啊。那我是不能给他下成一车换三的棋的。那我是给他蹬掉呢，他还是有一个车5平2捉我炮的棋。哦，他这个走法挺神奇的耶。哦，还有这种走法。虽然说黑方这个棋也不亏，但是他这个走法我没见过，下得好。那我要给打掉他车5平4跟上我，我打他一下，他再平中。我还是马7进6登上来算了，登他捉我，我这个炮怎么办呀？车9平8，他炮1平2，考虑一下这步棋得考虑一下。我蹬掉他的车5平2，我要炮2炮8平9对炮，他有个炮1平3，我这个边炮可能要死在那儿。我蹬掉他的车5平2，我要车9平8，他炮1平2。哎呀，没时间了，我先蹬掉他再说吧。我感觉还是应该先蹬掉他。哦，他车5平4，怎么这也是我没有想到的哟？那我平车过来吧。这下的还是挺有意思的啊，这种走法。啊，他能一车换三的。我要是把他车打掉，他马4进3蹬掉我捉他的炮的话，他正好可以兵5进1把我兵吃掉。他这么捉的话，我炮8退3还得退回来吧？我还得炮8退3回来。
他刚才我感觉他应该直接居五平二住我的炮，他不应该居五平四。居五平四的话，我居九平四过来的话，我这阵型就比较好了。所以说，我觉得他走的招法是挺好的，但是他这个细节上可能处理的是不是特别合理呢？给我感觉。马六进四跳进去吧，他补手士，跳进去他打我的这个车的话，我就炮长一步，他吃掉我就蹬掉他，他打过来，我就打一将再吃过来。考虑一下这个棋，这里我得考虑，这里我得去稍加思考一下。我是走炮八平九，还是走马六进四，还是马六进五？这都得去思考一下这个问题。哎呀，这个棋，算了，我马六进四跳吧。但是，哎呀，这个阵，我这个阵型还是有点点问题，我就跳进去算了。炮八平九，炮八平九，他有个炮一平三，我有点烦。我这还得炮五平七吗？我感觉我这个棋形，我不太愿意给他这种这样子给他，这样给他整上这个棋。他车八进二，他是想压缩我的空间，那我是不是得兵五进一冲一个呀？他炮一平三，我再平炮，还是马四进二，兵五进。把四进二跳进去什么东西？我有点看不清了。兵五进他退一步，我再冲过去。算了，兵五进一吧，还是走一个简单的这个走法吧。突然觉得这盘棋幸亏没有用这个包杆的棋啊，包杆的棋我估着走到这儿我就超时了，对手基本没有时间，所以有这个走的还是蛮有意思的。哎，他还补了手士，我马四进二，他有个炮一退一是吧？那这样就成变成了一个防守局面了。要不要走一个炮八平九？我先拦他一步。
先跳进去再说吧。他退一步，我再平。你将它飞边向，先跳进去吧。马斯加尔跳进去，我不想让他兵七进一，这个把我的马给换掉。他上一步炮一进二打我，我不怕，我可以走一个炮八进一，这个倒不用担心。关键是我不想让他给我马换掉。但我这么下，他现在是不是有个马七退九的一个妙招呢？我也没有搞明白这个情况啊。就看这位棋友看了，走不走这步棋了。他如果走一个什么马七退九，还是挺好的。好，他补了手士。哦，他补士也是一步很好的棋，我正好吃了士，他吃我炮，我将不死他。他这个下的好啊。哎呀，那我马斯加尔不会把自己的马跳到死胡同里了吧？嗯，这个棋有点不太好办呀。卡拉只能乱下了，时间是差的有点多，真的时间是差的有点多，但是我没有办法，我这只能是尽量的思考。感谢棋友的这个月饼，感谢小雨前行的月饼，谢谢大家的订阅。我要不要将一军再打一将，看看有点乱中求胜的感觉。但我这个马不会死在里头吧？我将军的电炮，我先吃掉他，再吃掉我进一，他粘泪。要不要兵五进一冲一个呢？他不是，我打掉他，他蹬掉我，拱掉他。先将一军吧，一步棋加10秒钟，尽量把这个棋给走上。看来我现在只能转变求稳了。这个棋我一直以为我这棋占优，但是对方这个下的比较果断，我现在得求稳，看这棋能不能稳住。因为我的杀的可能有点偏了，我刚才马四将这个太着急了，如果稳健的话，可能直接车四平六可能更好一些，有点太过于求胜了。
哎，它是不是有个退居中死炮的棋啊？好像还得注意一下，是不是有个捉死炮的棋？现在得赶紧去求稳。捉炮的话，我这个炮怎么走，我也不知道。他落了个士。先把边兵守住吧。哦，他炮一推一还是能打我，那我再兵五进一过去吧。我也管不了这么多了。一心求和，他炮九推一，我就炮八平五，他打一箭我就补象，但是也有点点风险这个棋。对，时间有点紧，他下的还算。怎么说呢？他刚才应该车二平八吧？这个我炮是不是有点问题啊？我觉得他有的招法下的挺好的，但是有时候下的还是挺那个稳健的。他没走什么车二平八的走法，他这种棋。对呀，他车二平八，我感觉就很多招。招法我不是特别，没看懂他那个走法，可能也是时间紧张，水平有限啊，所以没有看明白。可能对方看的比较清楚吧，我没有看，之前细节上可能没有把握住。现在我把象补起来，我这个兵就可以冲下来。我先把士象给补后吧，因为这个冲兵是我的权利。那这个刚才有一段我也不明白，他为什么有些走法他不是特别理解啊？有些走法，他可能想的比较深奥了。我这个兵就可以冲下来，这样子我就是先手拱他象，可以吃他边兵了。这个炮在这儿也没有什么危险了，刚才还是看着以为有危险。那这样子的棋，我再考虑要不要把他这个兵捉死，还直接拱他一个象，拱他一兵换俩象，还是挺厉害的。因为尤其是我这个有这个炮的情况下，一个兵吃两个象还是很划算的。虽然说他有三个兵，但是我有一个七路兵，然后他三个兵还没有形成攻势。看看有没有机会先把他兵给吃走。谢谢棋友们的订阅。这个棋我觉得黑方还是蛮有机会的。如果我下红方的话，我还是有一定的压力的。我不知道这个红方防守的具体的这个走法是怎么样。反正我觉得有一定的压力，我个人觉得有一定的压力。少两个象，我有个七卒的情况下，他还是不太好防守。感谢棋友们的这个订阅。对，今天呢，我们现在呢是进行了第二盘对局。
它扬起势来，我先把它酱给打高吧，然后把冰吃回来。他准备要这个偷吃我过河，准备要平民把我过河冰吃掉了。但是其实就算把我过河冰吃掉，我也不是特别担心。我平车过来也比较好啊，就是这样子冰可以冲过来了。其实如果我把他两个冰解决掉，我车炮对他车马也有大概率的胜局的。所以说，兵反而是这个局面下也不是最关键的招法，最关键的一个子力。跳马还挺好的，那我先捉他一下吧。我要是过兵，他有个车二进二对车的棋，我先把他马给捉回去。这样子我可以吃他的士，吃他的士了。然后这个兵的话，被他吃走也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对车的话，这个车没有好位置啊，你车进一的话，他又跟你对。哎，这样子我不是拱他一下吗？不管，我先炮三平一吧。他早晚还得车四退一，以后马四退六这么样子，防守。我先平个边炮。这个炮回到哪儿呢？回到这儿。回来的话，他。回这儿吧，拱他一下吧。哎呀，我这个炮应该回到底线。我回到这儿是一个，回到这儿是没有一个，完全没有什么作用啊。我这个炮还，到时候还得回来，所以这就是绕啊，这棋。下一步准备兵六平五拱他的马了。这个炮，刚才我一直在说要回到哪里，应该回到这个，不应该回到这个巡河呀，巡河没什么太大作用。要把车对掉的话，这个还得捉他，把车对掉，这棋就和了呀。再捉他一下，他跳进来。哎，我这个炮，这个退的特别的不太合理啊！把他士吃掉算了，也别退了。这样子也不怕他换子了。他要换子的话，我这个车兵就可以组合了。时间前面我也是尽量加快啊，但是那个局面太复杂了，我实在是要去思考，所以时间真的差的蛮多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时间差这么多。我们在这个弈客奇缘，在这个弈客奇缘这个
骑射呢是6-2，大家也可以在骑射里观看。感谢骑友们这个订阅啊，非常谢谢大家这个一直这个关注直播。前面有一段我觉得我蛮危险的，但是他走的有点稳健吧，可能他没有那个去强行跟我走那种对攻的那种局面。然后他出将了，出将的话，我考虑捉他，他跳进来，我吃掉。他将一军，再一将退回来。先将一军，凑点时间。这是下棋的一个技巧。套一退一吧，他捉我的炮，我再平一步，他再对捉我炮，我吃掉他，吃掉我，吃掉他，哎，我跟他下这个残局吧，这个残局也蛮有意思的，下一个很有意思的残局。大家在说什么？他如果进去捉我炮，我就把他兵吃掉，他吃掉我，吃掉他，我要跟他下这个残局。我决定跟他下车兵对车兵的残局，下一个有意思的残局。这个是车高兵的一个棋，这个我把士将给倒过来就行了。然后知士将我平六这样出来，他这就很危险。他上将的话，我可以就把他控盘嘛。我退一可以捉他吧。下一步我可以将我平六出来了，他这个子儿都动不了了。所以说，高兵的时候，这个棋还是有这个
获胜的这个机会的。而且高兵，我这个车如果在中路的话，也是要获胜，因为这是个高兵，它不像那个单车堡垒式那个棋。非常感谢年哥的这个高能预警啊！高兵应该是必胜的，也不完全说必胜啊。黑方有一个有那种防守的一个要点，就是说防守方有防守要点。那我这个棋呢，是一个非常的，因为刚才我看了这个局面了，所以说想跟大家下下这个局面，很有意思，就不下这个车炮兵对车马兵的棋了。谢谢大家的礼物跟订阅啊！我这只能在这个直播手机上看大家的这个弹幕了。他刚才进将也不行，进将我也是车将一军在捉他的士，他这个士还是得丢。他进将的话，我有个顿挫，一将把他将二楼再捉他士，他士就落不回去了，他还得将我平四出来。这样子我随时可以帅我平六，有一个这种巧胜的一个这种。七，我帅我平六，他可能会落士。我帅我平六，他可能会落士。我将军吃的士，他有个车六进一，捉我死兵，这个还要注意一下。但是我会有一些技巧，这个棋。他过兵，我就给他飞掉了。我现在有一些，我下一步准备士五进四，我准备把士养起来。不对，我准备士五。我准备士五退六吧，士五退六将五进一，然后我再这么走。把自己的这个老将的阵型调好了，这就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残局。我前几天是在寻川老师的直播间里，对，他在企鹅那儿。我现在如果直接将我平六出将，他有一个士四退五回士的棋，我一将把他士吃掉，他有个车六进一把我兵捉死的棋，这还得注意一点儿。他这个车如果是在这个位置，他如果车六平五，我就可以出将了，这就非常的细致的这个局面。他如果车在这儿不动的话，我现在不是不敢出将，我一出将他就士五退四了，所以说这个棋。就是说，这个车它的我得看它的车在哪个位置。它这个车如果在六路，我就不要出将。把车对掉的话，你得看有没有巧胜的机会。把车对掉可能是一个巧胜，把车对掉以后有一个冲兵将在士五进四的一个巧胜。啊，他进将了，那就不行了。这个士可以白吃掉他了。车吃跟兵拱是一样的呀。车吃的话，那也是赢了。所以说这个残局还是挺有意思的，这个车兵的一个残局。也是感谢这位棋友，那第二盘棋对局结束了，然后呢，我们一会儿开启第三盘对局，然后是叫谭剑龙棋友，也不知道这个比赛的用时是什么情况啊。
看一下。感谢这个，麒麟棋友的这个礼物，感谢这个房管的礼物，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节日快乐啊！对，那第三位对，棋友上来上线了，大家稍等一下啊。差点点错了，要点这个。结束直播，还好。那么第三盘还是恢复了这个包干制啊，真的就不能像刚才一样了。刚才那个包干的话，我真的就超时了，对手下的太快了。那今天这第三盘呢，跟棋友不能再多聊了，我要抓紧时间了。这盘呢是一个包干的棋了，不知道谭棋友准备了哪把飞刀啊？上来走一个中炮，出车，那我先把车亮出来吧，亮车总不会有问题啊。跑八进四，先封一个吧，先把他这个车给封住。既然他两个车都不出，那我就先封一个车啊。他拱七兵，他拱七兵，我拱七卒吧，不能想了，这个包干的得下快点了。跑二进四，再封一个。炮五退一，这是什么变化？炮二平三，他补个象，我对调，我也补个象。炮二平三先压上他，炮二平三先压上吧。看来我的棋友们今天第三。盘棋，我的第一感要出来了，请看我的第一感啊！今天要发挥我的这个快棋水平，让大家见识见识我的快棋飞刀。哎，他怎么走一个平炮啊？这位棋友的招法我都没想到啊！今天这个诡异的对局出现了，这位棋友的这个招法。都不是我想的，走了一个炮五平三，这是什么棋？补个象啊，补个象。这是什么棋？先补个象吧。他对兵，
我给它拱了，再长起来。泡八平七太稳了，这个七八金四长起来，泡八平七，对角。不行，泡八平七不是我的风格，还是兵三进一对兵吧。实在是不想下这种残局啊。他会不会对调炮六平七打我一下车啊？这也挺烦的呀，这还是得去思考一下这个问题。哎，对方怎么断线了？回来了。不想拿象飞呀，象飞总觉得差点棋，还是拿车吃吧。炮三平四平一个，这样子应该丢不了子。炮八平七，就长两步，他退回来，平炮，出。这个棋现在也是一个比较平稳的一个局面，双方现在用时差比我多2分多钟啊。现在是一个包干的一个局面，所以时间还是很重要。我现在要加快速度了。刚才那个地儿呢，有点纠结，不想下这个无车棋，觉得那个局面太过平稳了，所以呢，选择相对比较的稳，比较的减少这个变化的一个招法吧。不是，说错了，就是增加一些变化。刚才如果炮八平七压马的话，这个棋可能是太过于平淡了，还是下的有点再纠缠一下这个局面。现在还是一个2分的一个棋局。感谢这个杨逍遥棋友的这个魔法书啊，感谢大家的订阅。那么呢，这个在这个一刻奇缘的这个活动。呢，今天是一对五，然后明天呢是由这个王天一特大呢是这个跟这个一刻奇缘的棋友进行一个交流对弈，然后大家呢也可以
持续关注10月5号、6号这个广东与这个湖北业余豪强之间的一场对决。这个棋，对方下得很好。基本上很难有一些攻击的手段吧，可能。这盘棋比较的，现在是比较的平稳的一个阶段了。对，这个棋太过平稳了，对方下的也是比较的稳健，比较的攻稳。这样子我也只能打他了呀，我不能让他车二平三压上我。从棋理上考虑是这么一个走法。打兵的话，他压我马，我这个马该怎么办呀？啊，我这个炮能不能点进去啊？看看有没有一些偷袭的手段呢？棋友们觉得这个棋我有没有一些偷袭的手段？如果换掉炮的话，在车三平七一对车就和棋了。要下的尽量下的精彩一点，也希望能给大家带来一些精彩的一个对局。来看看我们唐门的招法，只能看看有没有些偷袭的招法。兵五进一啊，兵五进一还真没有想这个问题。啊，也许兵五进一还是一步蛮好的招法。他要是炮三平九打兵六，就炮四平五。他要是现在要炮三平九打边兵的话，哎，他打这个边兵，他应该打这个兵啊。他打这个兵，我吃他，他退车捉炮也可能啊。他打这个兵不是有危险吗？哦，也没有危险，他下的很好，那我也只能给他交换了。他这棋下的挺好的，我要是吃底象的话，他可能有步帅五进一就和。那我也得吃个底象啊！我走别的，我要是车三进九呢？车三进四呢？车三进四有没有机会啊？他出车，我压马，他有个退车。车三进四没机会，我只能吃的底象。哦，忘了，这是包杆的棋，我可不能跟大家多说。对，他也不上将的好棋，包杆的棋还是只能这个，不能多聊天了。那这就是一盘和棋了。他这个将五，他走出帅五进一了，那就是一盘和棋。对，他走出帅五进一就是一个好棋。谢谢这个棋友的礼物啊，这就是个和棋了。我这可以提和了吧？我先拱个边兵。走两步，考验他一下。啊，他可以车四平五了，
这个基本没希望。哦，我还不应该过冰，我吃他边冰，是不是还有机会啊？他平车，他吃我，我平车捉他士。我刚才应该老将出来，还有是不是还有点机会呢？我刚才不应该背五级，因为我刚才应该老将出来，是不是还有一点点机会？嗯。这个棋基本没机会了，那就请求和棋了。好的，双方同意和棋。出帅给他吃个士不行啊，因为他有个过河边兵，如果我给他吃个士的话，我很危险。对。所以说是没办法啊。哎，我这个桌面上怎么还有什么对决呀？对方那个炮五推一跟炮五平三这两步棋我都没有想到。啊，现在是第四盘。第四盘是这个队友吗？他是叫李云刚的棋友。那我还得问一下主办方啊，主办方有人在这个，第四位棋友是谁呀？第四位棋友为什么叫翼克飞鹰是他吗？那我先进直播间吧。好的。哎，那怎么又变成了每方15分钟？怎么又变成了一个加秒制了？这来回的倒的话，我有点会晕呢、哎。这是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哎，他离开了，那我也离开吧。我等他那什么，我等他设置时间。好的，大家稍事等待一下啊。怎么还是？哎，还是我来设置时间吧。哎，等会儿15分钟是吧？
还是我来设置时间吧，我来设置时间等他。谢谢大家这个持续关注啊，持续关注我们的直播间。对呀，读秒，我也想要有读秒啊，但是今天不是想要下的节奏快一点吗？对呀，下一个包干的棋，然后也是尽量的下一个有趣的一个棋嘛，把这个质量，对局的质量跟时间的这么一个都合理的结合起来。网络上，这我们就不在直播间讨论那些其他网络主播了啊。非常感谢其我们这么关注，我们可以，大家可以聊聊那个专业的这些比赛啊什么的。是这位棋友吗？哎，怎么是第五位棋友？如果是第五位棋友也可以呀。还是下一个包干的一个棋，对。那我就直接开始啦。既然他已经入座了，那我们第四位棋友他稍事休息啊。我们就直接开始进行一个包干的对决了。仙人指路对足底炮，看来是每盘棋都是有不同的变化。对，第一盘是过宫炮，第二盘是中炮车，第三盘呢是仙人指路开车。看来这些业余高手们，这个布局也是非常的这个懂得也很多呀。哎，直接跳马，他是要下一个弃马局的变化吗？那我是尝试性的走一走吧。既然对方这么走了，尤其是这种包干的棋，哎，他不弃马，不弃马，那我就吃过来了。打一将，我一般会走14进5吧。16进5好像也可以，但是走个14进5吧，走一个那个顺势象。这个棋我第一次下，第一次知道有这样子的一个变化，就是他一般马八进七跳呢，都是要这个把这个马弃掉，就是我兵三进一的时候他给我吃掉，他这样子。但是这样的话，他这个马出的是快，但是我马二进四也是走了一步先手棋，所以说是。这个也不能说这个他这个快马这么一个棋是有多么的一个变化有多复杂吧，或者怎么说呢？就是还得看后面的走法，因为他毕竟是牺牲了一个让黑方这个马二进四车一平二这样出来了。对，这个马如果后面的没有配合呢，这个马是有点孤军深入的这么一个意图。他长车，那我这个车二进四再捉他一下呢？他这个马该怎么办？他车一平四看上吗？捉他跳进来，我再捉他，他再跳进来，他不会在那乱跳吧？我需不需要强行捉他呢？
我考虑一下这个问题。但是我不捉它，它平局捉我的马了。我捉它，对捉我马，是不是？我吃掉它，它吃我马。哎，这个棋还挺有意思的。还是捉它一下，忍不了，还是进去捉它一下吧。还是要这个把它这个马赶一赶。也不知道我这个选择到底是当前是否最合理的招法，因为我这个捉如果来回的走的话，这个招法也重复了。我看有棋友告诉我走车进三啊，我不太理解这步什么含义。我觉得我捉他可能是有点过分啊，我这个招法稍显过分。他有个对桌，真的是有个对桌。我吃了马，他吃我马，我这个马是有点问题。我这个下法是有点过分啊，我这个走法。我还得炮三平四这么给他靠上，是下的有一点点别扭，这个走法。他跳进来。这个怎么还能把车跳进来？跳进来了，怎么还能跳进来？车二平三，他既然我打掉他吃掉，挺厉害的，这样走，我好像是车二进四捉的有点问题，但是既然将错就错了吧。因为我还要注意这个包杆，我千万别把我时间走得太紧了。
这棋好像有点危险，他要不陷我怎么办？我现在都感觉我这棋有点飘逸，有很大的这个危险性。亏了呀，走到这儿就肯定亏了呀。我已经开始这个看出了自己的危险，但是我转头一想，这是个包杆的棋，在包杆的局面下，对方有没有可能出现一些小失误呢？比如说这个局面下，他怎么走了一个马八进六呢？是否给了我一定的机会呢？但让他炮五平一，我就车九平六亮出来了。他这个马是不是还得回去？他刚才我感觉应该象七进九，车九平七，我就挺危险的。果然是长起来了。宝宝杯冠军好像是周军吧？我记得是周军拿的冠军，我捉他一下，他平我打他一下。是不是能把这个马，是不是能把这个炮给拱死？这是一个很神奇的一个局面。好像是周军拿了那个山西的那个省这个，就是宝宝杯的冠军。这样补个象就好了吧。下的稳一点，下一步跟他平车对车了，这样子的棋应该机会很大。我已经看到了赢棋的希望了。我准备下步就跟他走一个平车六平三对车，走一个比较稳健的一个走法。他走这个的话，我也捉他一步，我捉他一步炮也行，跟他对车也可以啊。这样子对车不是比较的稳健吗？这个炮是看住这个马的呀，也没必要捉他炮了。他现在兵五进一的话，我。可以炮八进六，把他马给困死。也可以炮八退一吧，这样子还是比较稳妥的一个走法。要不我将五平四出个将也行，下一步就炮四平三把他这个马给赶走。那这个棋应该是机会蛮大。那这样子的话，那我先给他摁住吧。下的细腻一点，下一步帅五平四出来，我的这个四路马就活了。哎，他是不是点错子了？他应该象三进五飞起来，是不是更好一些？他象三进五以后就可以马二进四跳上来，这象三退一可能是不是他点错了？
这样子的话，我就是我不出这样的亏，马八进七跳上来都可以。车轮战还是挺考验骑手的水平的，下车轮战的时候，体力、骑力都有双重考验。当然，我感觉最难的还是这个，蒙木骑。蒙木骑的难度是更大一些，没有，我的时间比对方还多1分钟呢。大家可不能，别老说我超时，我下得很快，我真的下得很快。我的对手布局阶段有一把飞刀，可惜他没有掌握住。否则我这个棋很危险。他前面要是象七进五，车九平七一亮出来，我感觉我这棋挺危险的。但是这个可能他看到了我是这个唐门的，所以说他的飞刀没我的飞刀眼里。这位棋友他的布局，这盘棋我值得学习啊！这盘棋我真的要学习一下，很感谢陈瑞棋友，他给我。有一个告诉我了一个新的思路，所以说这个，他的一个布局，我觉得我还要去学习一下。很感谢这位棋友，那么应该还是第四位棋友吧？我先坐在直播间这儿吧。还是这种包干的棋，哎，我没想到，我以为今天我下30分、15分钟包干，我要下2个半小时。我说时间还挺晚的，所以说我就下了5盘棋。我以为会下得很晚很晚，但是我一看这个时间，现在才刚9点啊，看来这个还是可以的，这个下的节奏还是蛮快的。然后我就是大家也稍事休息，正好等待一下。等待一下这个李云刚棋友，哎，哦对，好的，说曹操，曹操到，李云刚棋友来了，那我们就开启这盘对局吧。这个还是一盘，哎呀，他夜八呢，注意啊，夜八的高手来了。我们夜九的棋手们、高手们，我们夜九的高手们要顶住压力啊，不能让夜八的棋友这个反击得手。开启了，他难道要他走进七兵了？难道要跟我下这个几进中兵吗？哎呀，来了！几进中兵来了，棋友们怎么办？真的是几进中兵！哎呀，我该怎么办呀？我该选择哪个变化呀？考虑几。考虑十几秒，作为一个包干棋啊，我现在得先去考虑考虑这个问题。我要下兵五进一的棋吗？还是下兵七进一的棋？我下兵七进一的棋算。还是兵五进一走的太多了？也许这位棋友准备了一把飞刀，我还是走兵七进一吧。然后车八进八，先点一点，看看对方的态度。
比赛中还真的是不，急性中冰很少见的，相对，这几年也有吧，也有下，像我印象中记得洪志老师下过这个急性中冰的棋，还有谢晋特大也是，都是下的特别精彩。大家，有时间我还真的可以跟大家讲讲急性中冰的课题啊，那个棋真的是太精彩了，高手们这个男子高手们这个招法非常的犀利。哪天真的是要跟大家一起探讨一下极紧中兵的棋了。这个极紧中兵这个招法，这个太凶猛了。我要不要下？哎，我放，算了，我还是走传统的招法吧。我不知道他准备了哪把飞刀，等着我。他蹬掉兵，我是不是要准备？哎，极进中兵可不是和棋谱。这时候走卒三进一，走卒三进一的变化就很复杂了。但是卒三进一吧，红方呢也有多种选择，红方可以马七退五啊，也可以炮五退一啊，这样的。考虑一下，马七进八的变化就相对比较稳健了。马七进八，他平我一跳。要不要我走个卒三进一的变化尝试一下呢？因为我不知道现在他摆的是哪把飞刀，我想尝试着走一走，看一看。因为马七进八这个变化下的相对呢是双方呢也是一个快速简化子力的一个走法，但是我看看这位棋友有哪把飞刀，我也是正好借此机会学习一下，所以就选择了这个卒三进一的棋。因为看我直播间的棋友们呢也知道，我以往呢走马七进八呢走的比较多一些。或者说是之前也没有走这个三三进五的变化啊，觉得走的是比较的相对少一点。那今天呢，也是想尝试一下，正好借此机会啊，跟我们这个一颗棋缘的棋友交流一下。也在这儿跟大家，新进直播间棋友们，大家晚上好啊！也再跟大家说一下，今天晚上呢是我首擂，然后明天晚上呢是特级大师王天一进行首擂，还是在这个一颗棋缘222。6-2这个棋社里，然后呢，之后呢，大家可以在这个，关注这个10月5号到10月6号的这么一个广东与湖北这个业余高手的之间的一场这个对决，大家也可以关注这个弈客棋缘组织的这个赛事活动。明天晚上呢是王天一特大呢，在这个弈客棋缘这儿进行一个首擂。今天晚上是我，但是明天晚上我也会做直播的，也欢迎棋友们来关注我的直播。别老关注王天一特大的直播了，他那棋太高深了，也看不懂是吧？开玩笑的啊！啊，他补了手士，哎，这棋我该怎么下呀？我是不是也得拱过去啊？我想一想啊，先拱了再说吧，我也不知道下什么了，先拱了再说。大家别拱。
打一步，去八进一吧。说实话，我也是这个，走一步看一步啊，冒了一个极大的风险。我记得这期红包是不是9进2啊？有这么走的吗？棋友们，然后黑方有什么什么帕金四的走法是吗？还是马七进八呀？他现在是车9进2还是炮八平七呀？啊，马七进八先蹬他一脚再说吧。我也不知道这个棋到底是什么，是怎么回事儿。真的是炮八平七啊！我给他蹬掉有什么变化？马七进八蹬一脚，他平车。我再蹬一脚，他吃掉我。蹬他平车，我炮退一，他兵平兵，算了，我跳吧，我不管了，我先走一步看一步了。我鉴于这是个包杆的对决啊，我要一定要在时间上压倒对方，省得棋友们老说我这个下棋慢。平，炮退一步吧。炮退一步好像没有棋了，太，是不是显得有点消极？要不先退一步再说吧。反正这个时间不能，棋可以亏，时间不能输。这是一个主基调，炮七进一长一步啊，那不是随时让他马五进三蹬我吗？没关系啊，这个象是早晚的，是我的。我吃象一将落士，他有个马七退五打我，又蹬我车又打我车的棋啊，棋友们，我得小心这个他的一些偷袭手段。对付业余高手们，我们一定要时刻警惕。对于这个夜八棋友，我们作为夜九的啊，一定要这个夜八夜九保卫战。哎呀，我真的觉得我这棋下的不太对，但是不太对，就这么下吧。他平兵了。哎呀，这个棋下的是有点问题。我是不是要车三进三长起来啊？他出车，这有点像马七退五的变化。敢不敢兵七平六平一个呀？兵七平六平一个，他车九平八出来，我还得炮二平四平一个，他马七进五都是先手，感觉到了一丝丝的危险。马八退九蹬他一下呢，在捉他这个呢。
仙长距他出击，马八戒就蹬他，是不是太示弱了？他平开。哎呀，时间上不能再多想了。算了，平兵吧，不能再多想了。诶，他平车，冰冲下去呢？冲下去算了。感谢棋友们的这个订阅与礼物，我没有时间跟大家再多聊天了，因为我到了一个危机关头啊，我到了一个这个关键时刻。哎，他吃掉我，那我不机会来了吗？这个浸泡有一僵啊，关键时刻，我的招法比他要快一点，他肯定没看到我僵他吧？这样我就把车吃上来了，他很危险呀。是吧，棋友们？他肯定是，他怎么能15进4支掉我呢？他肯定是要炮长一步之类的。他车三平二也不知道有没有道理，这步棋我也搞不清楚。将他只能下将了，这步棋也没有什么可看的。我准备车三平八调过来，进行一个偷袭。作为唐门棋手，要贯彻我们这个偷袭手段。我觉得他前面其实下。下的也蛮好的，就是我走的招法也不是最精确的吧？可能这样子，我车七平六，这样子我这个七路炮就用上了，他只能补士，一补士我这个闷弓就杀死了。所以说我刚才为什么把他老将将下去才车三平八过来？如果我直接车三平八，他将我平六出来了，所以说这个棋他就没办法。但之前呢，他好像他车三平二不走的话，他有一个车九平八亮出来，这个棋我觉得是不是红方更有这个红方的招法，红方的这个攻势更集中一些，因为他车九平八出来是跟着我的二路炮的，
以后随时可以马七进五跳上来攻击我的三路车。我这个二路炮不太好动，我一动的话，它就可能会跳马攻击我这个车。我这个炮七进八打底象呢，可能是来不及，有可能。所以说这个棋，哎，所以说这个棋它那个车三平二的话，可能是不是特别理想呢？哎，那今天的这个对决就顺利结束啦。我以为今天可能怎么也要下到这个10点钟呢，没想到我们这个包杆棋下的这么快，跟我之前预想的不一样。所以说呢，也是，很感谢这个大家这个关注啊，对，也是非常感谢这个弈客奇缘组织的这么一个活动，感谢弈客奇缘，然后也是，今天的这个交流活动呢是顺利的结束了，然后呢也是期待这个弈客奇缘这个棋社，在这个明天的这个交流中呢，能够继续这个下出精彩对局，还有跟这个广东这个湖北呢之间的这个交流呢也会精彩，希望那个我也会持续关注的。因为是包杆的棋，我没想到会下这么快。就是这是刚才我那盘对局，因为我是黑方，所以我翻转一下棋局啊。这个棋我记得是炮八平七，好像没有记得怎么有车九进二的走法，还有什么炮五？哎，对，车九进二吧，炮八平七是不是也有？可能是我这开始乱下，我就跳马它平，我这个炮二退一七，我这种走法呢也未必是当前最合理的。他这个兵七平六也挺好的，防止我马八进六登车的棋。那我平兵呢，也是考验了他一下。我感觉他这期可能也得把车亮出来。他把车亮出来的话，牵制我这个炮，我炮也不能打象啊，打象他吃我的炮。所以说，这样子更有威胁性吧。我要炮二平四的话，他是不是有个跳马的棋？平兵的话，他还可以回马打我的这个车。我要是平炮的话，他可以马跳上来吧。反正还挺厉害的，我感觉。这样子，我在打底象吗？敢不敢打底象？他把车再点下来之类的。我这吃一个底象有什么作用吗？有明显作用吗？我觉得这期他还挺厉害的，这只是我一个想法啊。那么给一些棋友介绍一下这个变化，就是除了兵三进一呢，这可能马七进八就是刚才我在直播的时候给大家说的变化，他可能会平车马八进六，这叫做。马是连续的一个跳跃来偷吃红方的这个九路车，红方也是把炮吃掉。现在红方多了两个子啊，一个马一个炮，那黑方马六进四能把子得回来，那只能补士，然后一将，然后再把车吃回来，是这么一个对局。这个棋局呢相对平稳一些，那红方呢是退车吃兵。对，五步穿草马，对，也可以这么说。对，这也是一个非常流行的一个
普招啊，这其实黑方以前很早的时候，当然现在我们大家研究可能走这个马一退二，把炮换掉啊，然后让红方这个炮平八走过来，然后黑方在车八退三也有可能，或车八退四，就这么下。然后呢？但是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一个变化，就是你之前呢，黑方棋手一看这个棋，因为我是有车方嘛，红方是只有一个车，黑方两个车，他就不愿意马一退二简化，他可能有一个车八退三的一个变化，这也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走法。这路走法呢，红方可以有一个炮八进二打车的一个棋，对。你吃兵的话，它有个兵五平六，这个棋红方的这个还挺严厉的这个招法，因为你要马一退三回来的话，它有个马五退六回来，这个车被困在里面。要吃马的话，红方是不是车三平四？如果没记错的话，还是炮平过来。炮八平二，我怎么记得有个打象炮八平二的棋？哎，这是什么变化？哦，对，炮八平二的变化，对。这样子呢，有一个炮强行这个炮打中象，然后下。底炮的这么一个棋，这个棋当时以前摆过，好像专业棋手们都认为这个棋可能红方，就是说速度上更快一点，因为黑方你虽然多个子，但是这个三路车在家里出不来，也是经过了实战的这个演练，所以说呢，大家对这个棋呢，就是更多的认识呢，可能是觉得马一退二。换炮就可以了，然后呢，这样子呢比较稳健，让红方的中炮走开，然后再退车捉中兵。对，打中象还是很厉害的。然后呢，如果你炮八进三打我的车的话，我就这个车八进一再进一步。当然，这里肯定是个小陷阱啊，不能吃兵啊！吃兵有个马五退七打死车的棋，这都是最经典的一路变化了。车八进一的话呢，红方要是马七进五，保住呢，黑方就车八平五。如果你补象呢，象七进五补一手呢，或者象三进五补一手，我也车八平五，就跟着你这个兵。所以，如果红方车三平五对车的话，那对调的话，红方虽然有一个中兵的话，但是这个棋，因为毕竟你是没有车的一方，黑方也是不用担心的，双方还是一个两分的局面。那如果你跳马，我占中车，比如说你随手补一手象，我这时候就可以吃你中兵了。你要是马五对七打死车的话，我有个车五进二吃马的棋。这样子的话，你吃掉我，再兵三进一吃掉，这就是一个双方基本就是合意很浓的一个棋了，双方都没有物质力量了。对，所以说这个棋呢，双方呢都是走了当前局面比较合理的招法。稍等一下，这里当时刚才有棋友说让我讲一下那个兵五进一的变化是吧？有没有棋友想看这个棋？刚才有棋友说，想看兵五进一，这兵五进一呢，实际上是一个老谱，就是很早前有棋友老棋手下过一个变化，但是后来呢，就是有棋友说，
有一阵儿呢，大家就不走这个变化了，都走这个泡酒瓶机打狙，然后再过冰，就大家都觉得这个棋黑方比较的积极，就是说双方呢就是比较针锋相对吧，因为红方对黑方中路有压力，但是黑方呢对红方这个三路线，大家尤其要知道这个中炮局，中炮局呢它这个两个象是连不起来的，那黑方平崩马这个局面呢，经常呢就对红方的三路线或者七路线进行一个远程的一个威慑力吧，就尤其这个炮九退一炮九平七这样子的，就是一直这个瞄准你这个底线底三路线这做一些文章。那红方如果兵三进一吃掉呢，这个变化就比较稳健了。黑方也可以象三进五啊，也可以卒五进一吃掉。那以往红方呢，可能就马三进五跳上来了。那黑方除了车八进八、卒七进一以外，应该就这两个变化吧。就可能车八进八让你跳上来，然后我再冲卒，你再跳马，就是刚才我跟大家下的这个棋。那这个棋就是说，红方要是黑方一直这瞄准红方的三路底象，以后可以有这个卒七平八、卒七平六的变化。所以说是这么一个情况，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布局的这个原理，简单的讲一下，因为我知道有棋友可能会用软件在那儿复盘讲解，但是我觉得还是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招法吧，说一下。那卒五进一呢是个老谱，但是最近呢也是老谱翻新了，因为这个网络呢。这个网络时代呢，大家也是这个对这个红方呢，对这个黑方的炮九平七这个变化呢，也是摆得非常的深。那黑方索性就考虑说，我能不能看一看原来的棋谱，能否这个卒五进一吃掉这个变化怎么样？除了卒五进一以外呢，还有一个老谱，也希望大家能关注一下，就是车九炮九平七打一下，然后再象三进五飞一个。也是感谢这个大家的礼物啊，因为我这儿是在这个手机上看，也是没有看清楚。对，然后呢是这样子的一个棋，象三进五也是一个老谱，大家有棋友感兴趣的话，可以这个对这个象三进五这个变化可以去探讨一下。象三进五呢，如果红方选择马三进五的变化。黑方可能会卒五进一给再把你兵吃掉，就是下成了什么局面呢？这里我给大家说一下，就是这个局面，就是这个局面下，这个打一下车，车三平四，然后再卒五进一吃掉。哦，我刚才给大家说错了啊，是应该先炮九平七打车，把车给打开，再卒五进一吃掉，是这么一个变化。这样一个变化呢？红方要是马三进五跳下来呢，黑方也是走象三进五的变化，就是说黑方也可以象三进五补一手。那么这里呢，这个棋呢，我给大家说一下，就是这时候黑方如果直接象三进五，也是一个老谱；红方如果马三进五呢，可能你再卒五进也是一个还原成同样的一个局面了。当然说红方呢，可能不会走马三进五，他可能有一个。兵五平六的变化，大家这里要注意一下。兵五平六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什么时候车一平四，捉我兵，看着是一个眼光招，但是红方有一个车四进二捉炮的棋，让你这个炮二退一打车的这个招法是不能实现了。一打车我就只有个打中象的棋了。那你打不了车呢？红方这个车四进二就是一步先手棋了，这个炮就很尴尬。你炮这么躲，或者是这么躲，他马三进五可以跳上来，以后再平炮把这个车给打走。就是你炮二退一就不是先手了。感谢这个天一将军的这个礼物啊，其实有的招法我这里呢，我还是觉得说一下我自己的想法。我觉得有的棋老谱它可能会
给大家感觉是这个棋谱很缓慢、很吃亏。但实际上，如果大家在比赛中或者在对弈中呢，我们能够知道更多的这些棋谱，我们突然在这个流行的一些棋局面前，突然走一些冷门的布局，也会有一些出其不意的效果。就像比如这个局面下，红方可能更多的准备黑方卒七进一过兵的这路变化。那么大家也知道，经常我们下棋叫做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啊，或者说的是我们之前呢要研究对手。那么我们在研究对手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思考，当对方走出这些棋的时候，我们要进多一些选择，我们就可以对这个棋多一些认识。那对这个卒五进一的棋，之前老普为什么说认为红方吃亏？那为什么现在又认为黑方可行了呢？所以我们都要去思考一下，棋还是灵活的，多准备一些也不会妨碍大家，也会对大家的水平有所提高。那么先吃掉这个棋呢？之前呢也是看到这个，男子这个顶尖棋手下过这个卒五进一的变化。早期呢，大家可能会觉得红方吃兵，让黑方这个马回来了，红方呢可能会占点便宜。但实际上，黑方这个马回来，它也有些，反而对红方有一些反击的手段，比如说以后随时可以马四进五跳中马，还可以炮二平五还中炮。就是说，红方车四平七吃兵这个棋，它不见得是当前最，就是说最严厉的一个招法。当红方马四黑方马四退伍以后，他可以下一步迅速的走出炮二平五的棋，把红方的中路给化解，然后车一平二就能给快速的给亮出来了。所以说，这个吃兵这个棋，我们还要去思考一下，让黑方马三退四，你是否，是否这个局面你能获得的保持住这个优势局面呢？因为红方大家看这个车，它走了很多步了，一步、两步、三步、四步、五步，它下了五步棋，只是把一个马压回去，它后面的子力都没有出来，而且它这个中兵走了两步了，也被吃掉了。所以说，这个棋大家也可以去思考一下。棋进中兵的棋呢，我们知道它很厉害，但是也不要盲目的去追求它，因为棋进中兵的时候，有时候我们经常的可以发现，当你后面的子力没办法迅速的出动的话，黑方的反弹是很大的。我就是有时候那个语言组织的不太好组织。其实棋进中兵的棋，这就是为什么这个棋在这个专业的赛事或者顶级赛事上相对下的比较少一些，因为它不太好把握。黑方的选择权也比较多，大家也看出黑方除了卒五进一、象三进五，还有卒七进一啊，就是很多变化。红方呢，要是必须得所有的招法呢都要去掌握。那这个棋呢，红方呢除了车四平七吃兵外，还有马三进五的棋，然后黑方可以象三进五补一手。红方呢可能常见的走法是把这个兵打掉，黑方再车一平四亮出来。这个棋呢，也就是说黑方通过这个卒五进一吃兵，也是把自己的阵型补厚了。但相对来说呢，红方的这个出子速度也快了一点。红方再炮八平四走过来，这步棋呢也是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调整阵型的棋，以后下一步可以马八进七，车九平八就可以亮出来。同时，这个炮八平四也可以打底士，要打红方黑方的两个车。那这个棋呢，打底士的时候怎么办呢？黑方不能说很消极的说马跳上来就垫上，就说我跳中马是不是就保护了我的底士？那红方呢就正好把马跳上来了，而且同时红方这还可以车四进二先捉步炮，这个有这个炮五进二打中象的棋，当然先马八进一跳上来也挺好的。
你是不是还得跳这个马？跳这个马，它就跳上来。以后车九平八亮出来，这个棋红方呢，可能说更具备这个更有先手一些，因为红方的子力位置更高一些，尤其这个中炮，把中路给镇住了。这个两个马，黑方又没办法去撼动它，所以这个局面呢，应该说是红方稳占优势。那么，就是针对这样的一个局面，黑方该怎么进行反击？那么通过我们对这个棋的理解，我们马上就能感受到了，这两个车肯定都要动。既然马跳不了中路了，就是防守是不行了，那么我就要寻求一些进攻，以攻代守。那黑方除了这个常见的进车捉马以外呢，捉马那红方正好把马跳上来了，下一步炮四进一可以把你车赶走。你这个炮二进四就走不了了，所以这个四路车动不了呢，我们就要动八路车，所以车八进七这步棋呢，就是当前比较合理的走法了。就是说车八进七跟住你这个炮，然后呢，你这个如果你这个时候准备打我底士的话，我正好有个车进车捉马，进车捉马，这样大家也都看出这个局面了。红方正好不能马八进七跳上来，因为黑方车八进七这个位置，他就提前把这个点给占住了，把红方的不知线这一条线给这个控制住。正好呢，就是你马八进七跳不上来，所以说每一步棋呢都有自己的含义的。这个车八进七它是这么一个意思，它第一重意思是说是跟住你的炮。第二重意思是，就不让你炮打我底士。所以说，当红方看到黑方走出车八进七这个棋，那大家就显而易见也看出了。其实我们也可以说一说，黑方这红方这步棋很正常的是应该走什么？很正常的是不是就马八进七跳上来？这样子以后下一步再看有没有打底士的棋，是不是？对，这个马跳上来了，就是说下一步我就可以看看机形势。我先车九平八亮车捉你炮也行，然后以后随时炮打你底士都可以，还可以补象补士，把自己的阵型补厚了。这样子黑方呢，一看就是把红方的弱点给解决了。那么这个棋黑方的弱点就出来了。大家也知道，黑方的弱点一个是底士，一个是这个两个马，这个不太好调整。当红方把士象补厚了以后，随时可以吃兵啊什么的，还有什么这个亮车出来了。那你现在要是车四进六的话也不行，你现在要车四进六的话，红方可以先炮四进一打你车，把你这个车给赶走。你这个车没有好位置啊，你也不能砍马，你车可能还得再回来之类。回来的话，红方正好出车又是个先手了。然后红方以后呢，就是把象补起来，把士补起来，把阵型走扎实以后，在这个打你士啊什么的，车四进二捉炮啊，这样的话呢，黑方就很难办了。所以当前这个局面，当红方马八进一跳上来以后呢，黑方继续要走出这个更加这个精准的走法，就是走个炮二进四。这个炮二进四呢，它也是一个战术手段，是一个连续的动作。炮二进四是什么意思呢？大家也应该能够看到这个，继续我们防止红方这个打底士的招法。红方打底士，黑方怎么办？大家也肯定很快能够看到这个黑方的应对方法了，是不是？我相信棋友们也很快就能领悟到炮二进四这步棋的含义，就是我们肯定首先一定要解决到红方炮打你底士的这些威胁。虽然说红方不会马上炮打底士啊，但是说我们对他的炮打底士呢，我们要设防。那这个局面下呢，他打底士，我们再继续车四进六就可以了。那这样呢，就是炮打马，还有车吃马。所以说这个局面呢，就是说，
炮二进四，它是一个步步紧逼的一个招法。它第一呢，就防范你炮打底士；第二呢，我是随时下一步我可以车四进六；第三呢，我这个炮以后随时还可以炮三平七打兵，炮二平七打兵，对我这个七路线是个掩护。然后呢，这个我这个也是防范我这个七路炮，以后你车四进二，捉我炮，我这个炮没有根儿。同时呢，这个棋也可能我这个炮二平三压马也有可能，就是说对红方的两个马进行一个制约，而且也是间接的防范了红方补士补象的走法。比如说你补象，我都也可以车四进六了，这样你炮四进一打五车是来不及的，这样我就炮二平五打马是一个带将的一步棋，所以炮二进四它是有这么一个含义。然后呢，这个棋你补士，不管黑方补士补象，红方可不管红方补士补象，黑方都有车四进六的棋。所以说，炮二进四就是这个局面，大家对这个棋有对这个每步棋有一个认识的话，我们下几节这个棋就不费劲儿了，我们就会很快的把这个招法走出来了。只要我们懂了这个每步棋的含义。那么这个棋呢，那个之前在比赛上，可能我也下过一盘，当时红方可能会很合理的走法，也是说当前也可行的走法，就是车九平八亮车。对，后来我不是在网络上也下过这个棋吗？我看网络招法还有走兵九进一的走法，但是兵九进一这个走法，说实话，不是人类的思维啊，可能这个是软件提供的一路思维。还是挺有意思的，这里也给大家推荐一下。兵九进一呢，它的含义就是你什么时候进车的时候，我什么时候有个车九进三，跟住你这个车炮，下一步我可以在这个炮四进一打你的车，你就要丢子了。那黑方肯定就不能进车了，那这个棋黑方也可能会走炮二平三压马，也可能会马七进八跳上来，这都有可能。都是一些复杂的选择。那么这就是另一番争斗了。我之前好像在网上下的是，我好像下过一盘炮二平三的棋，后来也是下了一盘和棋，应该是双方还是一个各有顾忌的一个局面。那红方要是出车的话呢，这个时候黑方就不能这个软弱的，就不能说什么我在打兵啊什么的，或者压马呀、啊、什么，这样子黑方就把士象补厚了以后，把红方把士象补厚了后，黑方这个两个马的弱点很难解决，可能他会补手象吧，也可能，然后或者补手士都可以。这棋黑方的这个要。红方这个车八进七很厉害，车八进六、车八进六、车八进七都很厉害。黑方没有一定的攻势了，这个局面下，所以就不行了。所以说，当我们这个看到红方出车的时候，黑方也要很强硬。对，走车四进六，麒麟说的对，就是要这个下棋要尽量的连贯。车四进六这个棋呢，红方一般有三种变化。先给大家讲这个最相对简单的变化，就马五进六，就是你进车，我可以把马跳上来，跳上来进行一个交换。那红方跳马，黑方也只能车四退二吃马了。然后红方如果炮五退三打车的话，黑方可以车八退二回来。然后你车八进三吃我炮，这样就是个先进后取。那黑方可以车四平六跟你对车，这步车四平六对车还是蛮关键的。这个局面下，如果不走车四平六对车的话，黑方这个两个马不太好解决。红方车四进一、车四进二捉炮啊，车进车捉这个马呀，黑方这个两个马这个很有隐患，对。所以车四平六对车呢，是进简化局面，也是正好把
黑方的两个马的问题给解决了。那红方这时候如果吃兵的话，黑方正好把马七进五跳上来，正好呢也吃着你炮，同时有一个炮七进二打死车的棋，所以红方黑方不担心这个棋。也是，就是这样一个局面。那红方呢？要是可能得马七进五跳上来了，他也不能补棋了。你补棋，炮七进二打死车。那黑方这样进行一个交换，交换这个局面就是相对比较稳健了。双方呢也都是步步观子啊。但是这个局面下，应该说是，我个人觉得这个局面下应该是红方黑方满意吧，黑方也很满意。黑方还可以把士落下来，下步炮七平五打你车，或者车退一步都可以。这棋黑方肯定不亏。红方虽然多个七路兵，但是黑方是个炮，这个炮呢是长腿的这个子力，所以说双方呢应该是基本均势的一个棋。那这个棋，红方要是把车对掉，黑方正好登上来，这样子呢，红方这个车八进四，黑方就不用担心了。大家也看到了，黑方正好有一个炮七进一宝马的棋，这样的一个局面，黑方也是比较满意的。给大家介绍这个第一个变化，就是炮四进一，马五进六这个变化，给大家。相对稍微讲一下这个棋，这个棋主要是条形换位。红方呢，炮八平四是个条形换位，黑方刚才车四平六对车又是个条形换位，这个都是走的当前最合理，是最严谨的招法。那么除了这个马五进六以外呢，我们肯定要大家最关心的就是红方炮四进一的变化。那除了炮四进一的变化，我先跟大家说一下，这棋红方还有个马五退四的棋，一个走法，马五退四可能相对有点消极，但是这也是一路走法。那黑方的车可能会车八退二回来。整体来说，我感觉黑方的两个车卡位比较好。这个回马，这个相对来讲你没有看到明显的一些反击的一些招法。对，马退到这里呢，可能我们也不能够接受这路走法，所以说更常见的可能还是马五进六跟炮四进一。那炮四进一这个棋呢，还是当前我们觉得也是比较合理的一个走法。那黑方就是只能一车换二了，一车换二这个棋呢，当前局面呢，我们应该给大家分析一下了。就这个棋呢，应该说是。可能我个人觉得黑方也可以抗衡的一路走法吧。这也是当黑方之前布局卒五进一吃兵以后呢，改进改良的一路走法。因为这里呢，黑方炮二进四、车四进六这种战术手段呢，一车二的战术手段呢，都是非常的积极的。所以说这个棋，我个人觉得，这个棋黑方是可以去抗衡的，虽然说红方现在是两个车两个炮，但是黑方这个空头炮还是有一定的威慑力的，而且红方在物质上并没有过多的优势，因为黑方随时可以车三退二把兵吃回来，然后再车三平五跟你对中炮啊这样子。简化子力呢，红方呢这个兵呢，双方的兵呢都是一样的，甚至说黑方可能还会多兵。那这样的一个棋呢，双方还是一个这个两分的局面。帅五进一，将五进一呢，可能也是一个，也是一种走法吧。但是黑方也可能会轻松获得满意之时，他可以直接把兵吃回来了。
这个棋呢，大家也能看出来啊，黑方随时以后车三平五，还有什么炮五平，这时候直接可以炮五平就打边兵，让你然后在车三平五将给你一个交换。交换以后呢，这个棋虽然黑方是一个局，但是说黑方的兵卒不丢，就是说我有四个兵，你这只有三个兵。当兵卒这个物质力量不损失的话，这个棋黑方呢是可以抗衡的。所以说呢，这里呢就是一个终局的战斗了，大家也可以对这个棋进行一个探讨，一个研究一下。但所以说呢，在布局上呢，给大家这么介绍一下。尤其是这个老普翻新，男子顶尖棋手下了一盘这个棋，就是说兵五进一这一路变化。就黑方卒五进一吃兵这路变化，也是一个老普翻新的一个棋。当然，我觉得如果也可以，其实也可以研究象三进五的，研究研究象三进五的这路棋。如果这路棋呢，我们也可以去探讨一下，这个红方也可能会兵五平六啊这些变化。感谢大家送的礼物啊，送的小星星。是不是虎牙有了新的礼物了？怎么有个小星星啊？还挺可爱的。那么今天的这个对局呢，也就到这里了，就是跟这个一刻奇缘。对，其实象甲联赛，还是走过进重兵。我哪天给大家找一找吧。我还是因为现在我没有这个棋谱，没有去搜索，哪天得去看一下。然后呢，这个今天呢，直播就大概到这里吧。感谢大家的订阅啊，我要不要？我还想着到时候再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那个去吕梁的下的一些棋，不，跟大家聊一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关注那个吕梁的那个宝宝杯比赛啊？对，极尽中兵的话，双方都不太好把握，其实，但是对红方的要求可能会更高一些，因为红方你得更全面一些，就是每路变化都得更掌握一些。那黑方呢，可能就得赛前要思考一下，我选的哪路变化更适合我的棋艺风格。有棋手可能更愿意走什么对冲棋卒啊，有可能会走兵五进一啊，也可能会有棋友走别的变化。对，我们女甲联赛也要开启了，要在10月27号吧，好像要开赛。然后，要不我今天再给大家讲一下那什么吧。这个要不我就按这个棋来讲吧。对，女甲联赛在月底啊，月底也是这个，希望大家能关注我们女甲联赛，因为这个月我有点忙，所以我在节假日期间呢，就是播了4天，我可能要在今天还有明天晚上。明天晚上还是7点半啊，跟大家这个直播不再提前了。然后，然后还有6号、7号2天跟大家一起在直播间相聚。然后呢，月底呢，27号左右我们再要这个女甲联赛要开启了。应该还是在这个广东韶关那边吧，广东乐昌。还是在乐昌这个举办，要把我们女甲联赛19到20年的女甲联赛的第三阶段的6盘棋给下完。女甲联赛呢，目前呢，我们北京队，
北京九重会这个象棋队跟这个广东乐昌队呢是大分相同，我们在并列第一位的一个位置，所以说最后六轮棋呢还是蛮精彩的。最后六轮棋还蛮精彩的，然后也希望这个棋友们能够这个关注一下我们这个女甲联赛啊，女甲联赛这个每盘棋都是，或者是大多数的棋呢都是这个攻杀的这种风格的一些对局啊，也是非常感谢大家能够关注，今天也谢谢大家的订阅跟礼物啊，我这个手机真的不，我这个电脑真的设置有问题啊，我没办法在这个网上看这个弹幕，只能用手机搁在这看，可能有些都看不到。对，北京队是我跟刘欢大师，还有我们常婉华教练，我们三个人。广东乐昌队呢是，借调了一个外援王琳娜特级大师娜姐，还有这个陈信林特大陈特，以及他们的这个乐昌的本土棋手这个河源大师。谢谢棋友们的这个鼓励啊，我是的确在残局方面还要多研究研究。其实各方面呢都是要去努力提高的。我不知道能不能去现场看，因为这个也是这个疫情期间可能会赛场管理很严格，所以说赛场大概率可能不能进赛场观看这个棋局，但是这个联赛呢也会官网或者是网站，哪个网站会有这个直播的，也希望大家能够关注一下。然后呢，这个还有其他的队伍，像河北队呀、四川队呀，大家关心的这个队伍也可以关注一下。然后今年呢，也是大半年没下棋了，我感觉这个比赛呢，这个可能是，希望能够下出精彩的对局吧，因为大半年没有这个开启这个比赛的这个模式，可能网络上下棋跟线下的这种专业的赛事下棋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网上下棋呢，相对轻松一些，然后也有棋友们给我这儿指导一些招法，让我拓宽思路。但是比赛上呢，那就线下的就感觉是不一样的，那种面对面的交流。然后，大家多多关注我们女甲联赛啊！我到时候11月份直播的时候再跟大家聊一聊我们女甲。唐思南大师是在这个浙江队。那今天的直播我还是做到这里吧，我就不跟大家多聊了，因为有这个网也设置的不太对。我明天晚上7点半，再跟大家相聚。然后我明天再跟大家讲一讲我这个输给这个王特的那盘棋啊，给大家自战解说一下，讲一讲我感觉那个棋有很多值得学习提高的地方，也跟大家分享一下。也是那这次也是特别开心啊，能跟王特学习一盘，所以明天跟大家聊聊那盘棋。好，那个棋友们，大家这个节日快乐啊，也大家也辛苦了。好。魏大哥还有麒麟棋友辛苦了，那棋友们晚安，那么明天晚上见，晚安，节日快乐，假期快乐。